小小，快拿饮料过来。小妮真棒。小小，你给我过来，叫你过来没听到吗？你是谁？我是这只猫的主人。你骗人，小咪明明是流浪猫，我把小咪捡回家的时候它身上都是伤，如果你是它主人，你为什么不保护它？要你管。会游泳也没用啊，一下去就沉了。那可怎么办呀？看着我干嘛？切！